诉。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先前表示，面对米索邦也爆发严重的伊波拉疫情，急需要投入更多的医疗资源对抗当地蔓延的疫情。联合国已派出多支医疗团队到米索邦国对抗第二度爆发的严重伊波拉致命病情。在此之前，2014到2016年间，西非爆发有史以来最严重的伊波拉疫情，夺走11300人的性命。约180个国家时刻同意修补